两个人，不要太多啊。你们没本事，不要做这个生意。这位病人刚从病床还没移到手术台，他的心脏就已经负荷不了了，频繁出现室颤。数名医生绷紧了神经为病人抢救，然而手术室里发出来的阵阵惨叫声却引来了手术室外家属的愤怒，他们拼命拍门，似乎非把门砸开不可。医生到底对病人做了什么，惹得家属竟如此愤怒，更扬言要曝光医生的行径。就在三个多小时前，上海市第六人民医院接受了一名突然倒下的病人，病人被急救车送到抢救室时已经近乎昏厥的状态，在医生的急救下，病人终于恢复了意识。这名病人叫做郭建荣，58岁，有严重的吸烟史，一天将近一包烟，持续了40年的时间。病发时他胸口闷痛出冷汗，疼痛几乎令他失去了意识，医生在维持他基本生命体征的同时为他进行了各项的检查。此时郭建荣的妻子、儿子还有几个亲朋戚友全都赶到了抢救室。黄东医师作为心血管内科主治医师，很快为病人郭建荣做了初步的诊断，并告知家属你爱人呢是急性心肌梗塞，死亡率很高的这个毛病，心脏已经血管堵住了啊。因为呢，就说你发病3个钟头呢，还在我们就是急诊做手术抢救的这个时间窗里面，这个救命的手术。根据心电图的表现，郭建荣心脏左边最大的一根血管已经堵塞，这是造成他胸口闷痛的主要原因。根据黄医师的判断，得到以下信息：第一，这个病是急性的；第二，这个病死亡率很高；第三，手术迫在眉睫。每一个被送到抢救室的人，医生们都在跟时间拔河，而郭建荣的病情则是这些需要跟时间赛跑的人里面最需要抢时间的了。为此，抢救室为他开通了绿色通道，只在最短的时间内为他做一个支架植入的手术，挽救他的性命。但是每一个手术都是伴随风险的，这点需要病人的家属先在手术同意书上签字。最主要的问题呢，还是要尽快的把那个血管给你开通。你看看你如果还有什么疑问吧，没有什么疑问的话你就给你签个字好吧。明明黄医师已经多次声明这个手术有多么急迫，急性心梗是致命的，但是家属却不紧不慢。你等一下，来不及了，来不及。甚至病人郭建荣的妻子还要打几通电话去问朋友是否该做这个手术。可能是因为医生暂时缓解了病人的疼痛，所以不只是家属，连病人都放松了警惕。护士跟医生也多次进行了催促，你们手术做吧，等一下，那个郭建荣家属，你们决定好了吗？连隔壁病人的突发情况，病人家属的哀泣声都没有敲醒他们的警钟。要知道的是，他们面临的是同样危急的情况。终于郭建荣的妻子问了好多人，又闲聊了好一会，这下才决定签字同意做手术。从来不体检，这里日期写一写，这里签你的名字。心肌梗死植入支架的手术，光是这家医院每年就操作了300多例，这是一个很成熟的技术，一般只需要在40到60分钟左右就可以完成。手术室早已准备就绪，病人也终于被推进了手术室。在医生的描述下，家属原以为这就是个无痛的难度一般的手术，然而情况却发生了急转直下的变化。你直接踢的，直接被打。打。就在病人从病床转移到手术台的时候，他突然脸色苍白，呼之不应。因为心电图还没接上，此时只能完全依赖医师的经验去判断。医生们断定病人恶性心律失常，室颤。如果不及时做出反应的话，病人极大概率会在5分钟之内引起脑缺血、缺氧，最终惊厥、中风以及死亡。而这个时候最有效的救治措施就是电极除颤。电极除颤后，郭建荣的心跳终于恢复了正常，但他的情况实在太危急，医生们只能加快手术的进程，因为他们都知道郭建荣的心脏随时都可能停止跳动。通过血管的造影，病人的心脏情况远比心电图反映的更为糟糕。确实他的胸口闷痛是因为一根血管堵塞造成的，但是他的心脏却有2根血管已经完全堵住了，还有一根血管几乎要堵住了。
这也给接下来的手术带来了更高的难度、更大的风险。因为之前拖延的时间实在太久，郭建龙的情况刻不容缓。还没接入第一个支架时，他又再次试颤。虽然是麻醉手术，但电击依然给郭建龙的身体带来了极大的痛苦。他的惨叫声也透过手术室传到了家属的耳朵里。就在医生们精神高度集中的时候，家属们开始拼命拍门。因为家属拖慢了黄金抢救时间，郭建龙总共经历了四次试颤，每一次除颤他都疼得撕心裂肺，而门外的家属每听到一次惨叫就拼命拍门，一次比一次更重。他又危险了，我们在抢救，你们千万别进来啊！现在可是这样的拍门对手术台上的病人丝毫没有一点帮助，稍微有点常识都知道手术中是不可能让家属进入的，而且还会分散医生的注意力，况且护士是没有权利去告知家属病人的情况，这样做只会徒增麻烦而已。更主要的是家属不理智的行为随时可能会要了病人的命。好，可以，好，OK。终于这场跟时间的拔河结束了，黄医生也第一时间一路小跑去告知家属情况。你们不是说痛的吗？是吧？你们没东西不要做这个生意。你痛了，他在叫我们外面。刚才就叫好的。这个要曝光不来事，你看。我是万万没想到，医护人员拼尽全力救回了郭建龙一条命，换来的会是家属的一句“这个要曝光”。黄医师也是一脸懵逼。好。对的，我们说无痛的，不要痛啊。他在外面里面叫我们，这个在外面这么远的地方都听到。你听我解释好吧？你说，这是犯病的血管支气，这个叫前降支的血管。我们知道。你听我说好再说好吗？他这个叫是因为他心脏的，他这个死颤是电击的时候那个。你的心情我们理解，但是你如果你的当时万一冲进来了以后，那么对他来说是致命的。就算医生解释了病人为什么会惨叫，但家属依然不能理解。虽说家属的心情多少能理解，但是医生跟医患的关系从来都不是一个服务行业跟消费者的关系，他们不用对家属低声下气。有人说商家跟消费者是一个对立面，但我只能说医生跟医患以及家属从来都是同一阵线的，他们都希望尽自己最大的力量来救回病人的生命。或许我们不懂医生的专业领域，但也请不要妨碍他们，请给予他们最大的信任。虽然只隔着一扇门，但家属永远不会知道医护人员为了挽救一条生命要做多少努力。好了，今天就介绍到这里，喜欢这部影片欢迎分享、按赞、订阅获取最新的影片通知了，拜拜。